把它刮掉，然后深度把棒子刮掉，这样子这一圈会比较有力。啊，我一般讲，这里你有动力状况下这个系统正确下来，你看同样的动作的话，它这个概念会比较，所以说有点距离还是有点再持有对。飞。油门给下去，没什么反应。我这样吹油门说，哎，我拉不太紧。就是啊，要不然就是刹车拉的，然后切到一半，等它上去之后。对啊，我那边上去，到时候想要吹到哪里？没什么风多，就可以。因为需要油门的时候要吹大一点。
在那边，在那边啊，在那边去就好了。很脏很脏，对。降落也是一样，就是说哦，不要说一落地就停起来，不太像这个。不要让长期靠人这样降落，完全不能离开飞机。飞机你这样。